会跳舞。窗外的落雨声，天顶的云影，东湿的玫瑰花，暗淡的光线。阮思思念念，梦中有我。大家好，我叫张心流，我来自台北。我本身是歌手，也是诗人。我好像是几乎同时开始写的，在大学的时候。歌词蛮多，其实就是歌曲很多是用我自己的诗来谱曲，有时候也会用别人的诗来谱曲这样子。我喜欢在旅行的时候去寻找灵感，对，那或是从自己的一些人生经验，或是跟朋友相处中去找到一些故事这样子。一开始我写的第一首其实就是那个台湾的囡仔，是我以前休学流浪的时候在台南的那个土沟村一个农村里面写的。就遇到一个侯家福老师，他是做石雕创作，他是根据他那个作品来写歌。我其实没有一开始特别想要用台语，只是觉得侯老师他整个人还有他的作品整个就很有乡土的气息，我觉得想要用台语来表达。我觉得因为从小在台北长大，都市的环境能给予你的生活体验是比较少，所以你去到不同的城市，认识社会上不同阶层的人，在我看待事情或是理解很多议题的时候，会比较有不同的角度去思考，可以同理别人的感受这样子。就我觉得跟国语比起来啦，就台语好像你在讲一些比较私密的事情的时候也可以用，就是像那个心赖数量，它就是一个比较个人的在讲自己比较内心感情的事情。然后我觉得这个用台语来表达那个细腻的程度，就会觉得蛮适合的。因为算是我第一次录电视的音乐节目 live 的形式这样子，所以觉得还蛮新鲜的一个体验。未来也许会再有新的创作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。海里61号，赞！